没有违反，所以回了这个信给蔡英文。你认为蔡英文该不该背这个责任？也就蔡英文因为谨慎，他请示过了。我同意你讲的，说他曾脑海里想过，哎，我曾经做过这个，我现在还是不要做董事长比较好。他请示了。结果法规会因为错误，他可能没看过这两份公文，他就认为没有违反。蔡英文拿了个公文以后，他认为法规会没有，他就担任了。这个不应该怪到蔡英文吗？我提醒大家，这个没有的。我提醒大家，这份公文，第二份公文里面有出现台贸公司哦，是有的。第二份公文的第二页里面就讲说，第一份没有台贸，第二份就有台贸了。所以3月22号蔡英文批这个公文的时候，就有台贸公司。那我刚刚讲过，台贸公司是杰森公司投资的。那台贸公司在投资董事长，这个台贸不是基本上那个台贸，跟那个台贸是没有关系的。两个台贸，这边不要搞错了。是名称类似，但是没有一个台贸。对，不是，一个台贸生技，一个台贸投顾，那对，它是两家。基本上杰森公司到投资他们，完全不一样啊！你为什么把它扯在一起呢？杰森公司有投资，买这个东西去查嘛，查清楚。就说如果是之前确定，不知道蔡英文确定吗？如果知道三月份他在签的时候就已经知道他家。那他已经是真的是贪污罪了。所以我说今天应该要所有的记者要去请刘亦如主委，对，把那份英文的查出来嘛，哎，因为他今天在立法院讲的这个东西，等一下嘉倩也要回应这个。这点我同意，这点我同意。邵总，我全部回应。等一下，邵总，你要先回应刚姚老师讲的那个问题。对吧？蔡英文当然有可能，就是基于法规会说你没有问题，他就坐了那个位置。我觉得这些，我说我不去预设，蔡英文明知故犯，虽然从常识上面来讲，你应该很清楚知道你批准的位置，就算今天没有法律问题，你坐那个位置适不适合？何况还有你家族的资金在里头。OK。再来，同样的，就今天大家说，那陈美玲有没有责任问题？需不需要受到一些监察院的什么弹劾？不用了，因为陈美玲根本就没有看过那两份的公文嘛，或者他只是从一个常识上面来讲，他当然不会觉得今天开发基金所做的一些的决定跟行政副院长是有直接的从属关系的，顶多是金监会主委该负责，这一点我也同意。所以我在讲说，我在讲，我们先不讲说这些细节的部分的追究问题，因为要告去告。